台铁东里站不敌0918强震受创严重，台铁一并纳入这一次新秀姑峦溪铁桥抢修工程，消除了被震塌的月台雨遮，改以钢骨结构来取代，同时把月台高度提高到115公分，还加装了栏杆以求安全。运务段长吴金天他表示说，这也让原本6年优化站体的计划提前完成了。富里乡东里火车站2005年配合玉里到东里段铁路接弯取直而往南迁建到限制，历经17年的岁月，今年不敌0918强震侵袭，月台这雨棚被震垮。强震过后，台铁进行新旧秀姑峦溪铁桥抢修工程之时，也同步展开东里站月台站体再修作业。从拆除被震垮的月台雨棚到提高月台高度，短短3个月的时间就全面完成，也配合新秀姑峦溪铁桥28号恢复通车，东里火车站月台也正式重新启用。东里站呢，在918地震的时候呢，整个月台的雨棚可以说是坍塌下来哈。那经过这个3个多月来的这个努力呢，那将原来的月台呢雨遮呢打除啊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是全新的一个钢骨结构的一个月台雨遮哈。那另外呢，我们包括我们的月台的高度哈，也趁着这一次的一个整建呢，把高度也拉到115公分，可以达到这个无阶化的这样一个目标哈。除了钢构的月台遮雨棚，从原本95公分的月台提高到115公分的高度，并且在月台三侧加装栏杆以测安全。巡视一圈的花莲运输段段长吴金天对车站景观风貌焕然一新，既安全又美观，开心表示，原本预定6年的站体优化计划，这一次全都毕其功于一役，提前达标。记者石玉兰，富里采访报道。